花1毛钱自己在家修好刹车异响。先看故障现象，听到没有？嘎的一声，声音就是从这个左前轮位置传出来的。检查刹车盘能转动，说明刹车没有抱死。再看刹车片还有8毫米，也是正常的。手掌拿住分泵，里外晃动，没有松动的现象，说明问题还是出现在里面。刹车盘没有凹槽，分泵导销也没有卡住，问题就出在刹车片上面，这个卡头已经磨得亮晶晶的，这是因为这台车的刹车片没有限位卡片，一踩刹车铁磨铁就会嘎的一声。搞点凡士林毛刷蘸一点，涂在刹车片的卡头上，2个刹车片2头都要抹，不要抹太多，均匀就好。刹车片背面有一个圆圈的压痕，说明这一块是装在活塞的这一面。准备装车，等一下看效果。好，现在试车。异响消失，再试一次。试车问题搞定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有车的亲人朋友。